每晚八点，聆听读者。晚上好，我是主播应由，欢迎收听读者。今天为您分享来自作者王诗诗的文章，相识六天闪婚，相守73年，临终选择震惊世人。世间最美好的爱情都写在这对老夫妻的脸上。关注读者新媒体，一起成为更好的读者。谁说世间难觅真爱的？谁说爱情走到最后都会面目全非的？这对相恋73年，让全世界都为之感动的夫妻会告诉你，这世上有一种爱情，不仅抵得过时间，还抵得过生死。时间退回到1944年，那个时候的乔治还是一名海军，英俊潇洒，颇受异性欢迎。所以在听到母亲为自己安排了相亲的时候，乔治第一个想法是拒绝，我太忙了，根本腾不出时间。毕竟在当时的乔治看来，相亲这种事情怎么会遇上真爱呢？可他实在架不住母亲一再的要求，到底还是抽出时间决定和那个名叫雪莉的女孩见一面。就是这一次见面，揭开了两个人后半生故事的序幕。乔治第一次见到雪莉的时候，整个人都懵了。那个女孩是如此的明媚耀眼，让自己只看了一眼，就再也无法移开目光。他意识到自己对这个第一次见面的女孩一见钟情了。也许爱情就是这样吧，需要的不是等待，而是刚刚好的时机。没有早一步，也没有晚一步，遇见了就对了。乔治立马开始行动，先是主动和别的女孩断了联系，然后又开始对雪莉死缠烂打，誓要将她娶回家。这大概就是遇见你之前，我没想过结婚，遇见你之后，结婚这事儿再也没有想过任何人。于是在两个人认识的第六天，乔治和雪莉就结婚了。在很多人看来，闪婚的婚姻过于冲动，也不太靠谱。可乔治和雪莉的婚姻竟然出乎所有人的意料，他们不仅没有分开，反而更加恩爱。结婚第一年，雪莉和乔治像所有的新婚夫妻一样，吃饭、聊天、参加聚会，总是成双入对，恨不得每一分每一秒都腻在一起。结婚第10年，乔治哪怕再忙都会抽时间陪雪莉出门逛街，两个人一起聊聊音乐，喝喝咖啡，总是有着说不完的话。结婚第30年，两个人先后生了4个孩子，当初的小家庭也一天天壮大，但他们从未吵过一次架，时光往复，仍爱彼此如初。结婚第50年，雪莉看向乔治的眼神里还像初见时那般带着藏不住的欢喜。结婚第70年，两个人不管去哪里都要时时刻刻拉紧对方的手，仿佛这世间的一切都无法将两人分开。都说要看夫妻恩不恩爱，只看他们的眼神和动作就知道了。就像乔治和雪莉，爱从他们四目相对的眼神里，从彼此紧握的双手里，从一看到对方就上扬的嘴角里，处处都能流露出来，藏都藏不住。有人说婚姻是爱情的坟墓，因为不管婚前如何相爱，一旦陷入了日常生活，便会马上流于惰性，逐渐消磨。可对于乔治和雪莉来说，婚姻不仅不会消磨爱情，还会让爱情在岁月中历久弥真。每一年的结婚纪念日都是乔治最重视的节日，不管有多忙多累，他总是提前为妻子准备好礼物，而且73年来每一年都不同。今年他特地准备了一大捧自己种的粉色玫瑰，因为在他心目中，那就是妻子雪莉的样子。
不要愁老之将至，因为不管岁月如何在你脸上留下皱纹，对我而言，你永远都是初见时少女的模样。雪莉也是一样，每一年到了乔治生日这一天，她都会起个大早，亲手制作生日蛋糕，买好生日礼物，为丈夫过一个简单却温暖的生日。在她看来，婚姻里没有比陪伴乔治过完一年又一年，更能表达自己无限爱意的事情了。韩寒曾说，所谓爱其实就是陪伴，没有别的。看看乔治和雪莉的婚姻，就明白了这句话的意义。陪一时不难，难的是陪一辈子；爱一年不难，难的是爱完一生。婚姻最好的状态，大概就是不管岁月如何变迁，容颜怎样沧桑，只要有你陪在我身边，我就不用羡慕任何人。只可惜岁月从未饶过任何人，日子一天天过去，衰老和疾病也开始降临在乔治和雪莉的身上。94岁的雪莉备受关节炎折磨，手肿胀到发紫，严重的时候整宿无法入睡。每当这个时候，乔治就轻轻地将雪莉搂进怀里，体贴地拍着她的肩膀，默默安抚她，说自己有多爱她。可疾病还是没有放过雪莉。2016年，雪莉心脏病发作，一度严重到被拉到手术室抢救。乔治吓坏了，不吃不喝地守在病房门外，老泪纵横，哭得像个孩子。我求求你不要走，不要只留下我一个人，要是我能替你疼就好了。从死亡线上抢救回来的雪莉，看到这样的丈夫，心里也难过极了。我梦见有人拉着我的身体沉入湖底，但忽然间想起了你，我还没有陪你吃饭散步，我告诉那个人，我绝不会丢下乔治一个人走。好不容易等雪莉脱离了危险，乔治又开始频繁患病住院。那个时候，这对已经携手走过73年风雨的夫妻终于意识到，死亡正在一步步朝自己逼近。怕死吗？这90多年的人生，该体验的都体验过了，该经历的也都经历过了，想想其实也没有什么遗憾的。只是无法想象，若是其中一个人先走，另一个人该拥有多少勇气和力量，才能度过接下来的岁月。就当我是个胆小鬼吧，因为没有你我真的活不下去，我不能失去你，更不敢眼睁睁地看着你离开。乔治挑了一个晴朗的日子，带着雪莉去路上散步。他们走得很慢很慢，直到快要走完的时候，乔治才开口问道，如果可以的话，你愿意和我一起离开吗？雪莉听完只是笑了笑回答他，你怎么把我想说的都说了？世事难料，我真的很害怕你丢下我一个人自己走了，所以啊，我决定陪你一起离开，这样我们一直一直都是在一起的。彼时的加拿大已经通过医生协会死亡合法化，经过评估，两位老人符合安乐死的要求。这一年乔治95岁，雪莉94岁。他们决定就像73年前那样，握着彼此的手，优雅而勇敢地和这个世界告别。乔治先是带着雪莉去了两个人最喜欢的餐厅，烛光摇曳，音乐飘扬，正如两人的爱情一般浪漫。人生不过短短几十年，能这样全心全意被一个人爱着，也算是无怨无悔了。在征得了孩子们的同意之后，
乔治和雪莉最后一次在家里举行了聚会，儿子、孙子、重孙子也从世界各地赶回来。乔治和雪莉被孩子们簇拥在中央，脸上带着心满意足的微笑。这一生养大了自己的孩子，又看着孩子们娶妻生子，事业有成，为人父母的使命总算是完成了吧。人到了某个年纪就会知道，说陪你过完这一辈子的人很多，可真正陪你过完的寥寥几个。孩子会远走高飞，朋友会渐行渐远，只有枕边人会一直陪伴。而如今，乔治和雪莉终于能够为这夫妻一场写下最完美的结局。乔治紧紧拉着雪莉的手，直直看向她的眼睛，亲爱的，你准备好了吗？雪莉深情回问他，你准备好了，我就准备好了。他们在孩子的祝福下互相搀扶着走进卧室，手拉手躺下，让医生将药物通过静脉注射进他们的胳膊。房间里飘荡着莫扎特的曲子，那是两个人第一次见面时听到的音乐。知道吗？这是我这辈子最喜欢的音乐，因为第一次约会，我就是听着这首歌，爱上了你。一晃大半个世纪啊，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年、每一天、每一分钟，都很幸福。随后，乔治对着站着的孩子们轻轻说了一句，我们爱你们。在音乐声中，他将目光再次转回到妻子身上，两个人双手紧握，彼此注视着。相爱的片段从脑海中一一闪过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情不知所起，一往而深，生者可以死，死可以生。现实里有太多的婚姻，还没有经历过生子、衰老、疾病和死亡，就已经摇摇欲坠。一纸婚书、海誓山盟，更是轻薄的不堪一击。而他们用将近一个世纪的时间，去爱了一个正合适的人，用整整一辈子的时间，去诠释了什么是爱，哪怕走到了生命的尽头，仍不肯放开相互牵的手。相信爱情，也要嫁给爱情。你要相信，哪怕历经千辛万苦，也终会出现一个人，与你终老，直到白首。好了，文章就为你读到这里，感谢你的守候与聆听，我是影优，让我们在下个夜晚，不听不散喽。